Snoop Dogg. You know I'm mobbing with the D.R.E. It's the motherfucking Eagle Double G. 야! 하이 레나! 所以我講有海人啊，我應該也非以內生。
尬就拖歌啦。诶，有球啊！有球啊！有球啊！你看，一天，看，喂，什么？等下甲我颠线啦！哦，够烦呢。你甲我颠线，可哦。哇，今日最大尾。最大尾。不要跑了，不要跑了。欢乐。欢乐场。有钓到吗？你是不是那个 YouTuber 那个苏大大？真的是我来找你的探员。多小友，我们是从里面钓到这边来。是啊。对，就是在最里面那个第一座桥，很像是人家养的渔翁出来那个桥下，就有海莲呐。哦。对，那边还有海莲可以玩。然后很多昂者啊，大概都25、30。我刚拉2条20多而已。是哦，我那边真的下去就咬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乌迪。然后呢，我今天来到那个这边是七股，对我们今天的
主要是来那个就是苏大大就是另一个 YouTuber， 我们来打苏大大的菜园哦。那今天第一次来这边做钓，感觉还可以啦，就是也很久没有出来钓了，就浪了大概也1个多月哦啊。今天这一次出来钓呢，主要是来试试看这个钓场，因为这边是整个是流沟的环境哦，所以那个这种钓场，我们之前其实还没有很认真去抢落这样子，所以我们今天来这边试钓。其实一开始在那个算是入口处那边，我们从那边过来的时候，我们先在那边做钓，那边就一个小桥墩，咬劲还蛮猛的哦，下去就是昂蛇，大概在那边咬了20几次哦，然后断线，然后的是钓高，啊也有鲫鱼，然后还有抱到海鲢哦。可惜我本来有带那个飞蝇竿过来，我应该一开始用飞蝇竿玩就好。那过程中就是一直钓到这不知道是第几个水门，这是2孔还是3孔不知道，第几个水门这边就遇到苏大大，原来他已经先偷跑了，比我们还快啊。所以就是在这边也巧遇他哦，然后大概有聊一下就这边的状况，也大概就是了解这边钓场，因为他比较熟悉，所以就是有跟他请教一些那个小细节这样子。那今天的钓况呢，基本上就是算还 OK 啦，就是一个很普通的钓友，然后就是休闲，实在是下雨下太多天了，难得今天放晴，然后有好天气，我希望明天也是好天气，明天是礼拜日，对，明天也好天气，然后你们也可以出来钓试看看哦。那我今天钓况大概就是这样子，然后那个我们现在大概6点，对，你看6点天还那么亮，其实还很亮，现在都比较晚，比较那个大概7、8点才会晚了，所以那个我大概就是钓到6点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是准备回程了，很像也快接近突破9000哦。我可能还会再办一个小活动，就是也是应该是证明的活动，不过我现在还在想到底要送什么。有可能游戏会规则会改变，因为我发现上次留言的方式很像有一点让大家误解，以为在 YouTube 留言，然后就可以进行那个得奖的那个程序哦。其实是还要到 FB 的私讯，你必须留下你的姓名、电话、住址这样子，我才能把东西寄到你家。所以你有留，那你就表示会成功。不过这次我想用抽奖的方式，就是可能会在某一篇影片里面，然后就是大家在那边留言，然后我就把那些人统计下来，然后直接用那个电脑这样选号这样去摸就好了哈。对，大概我用摸彩的方式去抽，这样对大家比较公平一点，因为怕有些人像上次那个就有一点可惜，就有些人已经很早留言，可是他并没有到我的私信去帮我留他的住址、姓名跟电话，所以我没办法记。那当下我都是马上处理的哦，所以就很可惜这样子。对，那就是总而言之，就是大概是帮他一个订阅，也就分享哦。那感谢大家的支持哦，也请大家继续持续支持我，陆续会慢慢去拍一些新的片段来跟大家分享这样子。好，那现在就到这边 ，OK， 拜拜。